我们的握拍方式很多球都会在这里有一个致命的问题。很多球会觉得我们在打反手后场的时候力量一定要特别大，所以我们在握拍的时候一定要想办法让我们大拇指接触的面积更大，所以我们的大拇指一定要放在我们的拍子宽面这个地方，对吧？放在宽面之后呢，我们大拇指向前印就可以用最大的力量去爆发出去。这个是对还是不对？其实不对，因为当你将大拇指放在宽面上之后好像能够发出更大的力量，但是你大拇指向前印你的拍子就直接歪掉了。其实所以我们在打反手后场的时候应该是要怎么样，应该是要找到我们拍子的宽面，看吧，宽面的右侧一点点，这里有一条小刺棱，放在这条小刺棱上，并且其他四根手指应该是轻轻的搭在我们的拍上，保证我们在握拍的时候五口跟掌心都要保持一个空的状态，然后我们在发力的时候大拇指向前，后三指往回抓，通过一摁一抓就可以将我们的拍面转正，将我们的力量爆发出去。我们就光用这个手腕手指发力，你们觉得能不能将我们的球打到后场底线？来，我们看一下究竟是能还是不能。可能你之前的发力觉得我用全身吃奶力量都打不到后场底线，对吗？来看一下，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因为发力对了，因为我发力对了，所以我哪怕就只用手腕手指，我也可以轻松的将球打到后场底线，就是这么轻松，就是这么简单，你明白吗？